小罗总，这这是哪儿啊？一会儿你就知道了。哦。天气这么冷，还穿这么少。我还记得你说，你最喜欢的就是下雪天看烟花了。嗯。

啊我只想要做你的太阳在你心里留下一束光但总有一天你定会向我寻访而来完了完了我想起来了、嗯 做我女朋友吧？你没事儿吧？什么我有事儿没事的？我，我说的是我吗？我说的是我一个朋友。啊，你朋友，你朋友。我说你怎么今天一觉就出来了？搞了半天这是感情受挫呀！啊，Your、啊、friend，你的朋友感情受挫，敬你的朋友一杯，来，e 儿 s 到底应该怎么做才有用？你说，感情的氛围都已经到这儿了，水到渠成时，它怎么就不行？有时候吧，还真不行。我问你几个问题，如实回答。嗯，我是不是不够主动？不是。那我是不是不够优秀？这个，我不知道呀。你能知道什么？ 我喊你出来是想让你给我支支招，什么都说不出来。这俗话说得好啊，这这，烈女怕狼绕嘛，你你对她缠绕，展开你这个猛烈的攻击，缠绕，试过吗？哎，试了，情况怎么样？没有。嗯，但这个吧，它分对象哈、啊。 嗯，在工作上他有求必应，你就不允许人在情感上稍微任性一下了。这小女孩也不是随便就跟你好的，她说不好就是好，她说不要那就是要，她她是拒绝你是啥？是在考验你，你就得缠绕她，反正就记住俩字儿，缠绕。缠绕，嗯，缠绕。我说不要。 但是不要，这不是矜持不矜持的问题。这小罗总他是我的甲方，我不能跟甲方谈恋爱。抛开工作，论相貌、家世、性格，拿着探照灯都找不到第二个。你之前纠结犹豫，可是人家都跟你表白了，你还在担心什么？我就问你一句，你喜不喜欢他？喜欢，那不就得了？你赶紧跟他打电话，说我后悔了，我喜欢你，我刚脑子被驴踢了。 是我脑子是被驴踢了，但是乙方守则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千万千万不能和你的甲方谈恋爱。我不管那些守则，我只知道你在逃避自己的感情。我看过你跪舔那么多甲方，撒泼打滚无所不能的样子，你能在楼岩面前展示吗？不能，因为你心里有他，你想尽可能的保持一些女孩子的样子，在他面前。 你自己好好想想吧，我打个电话。要不我辞职吧？不行不行不行，工作最重要。嗯，烦死！我们两个人之间，你不用这么拘谨。我不再生气了。 你还是做回原来的那样子比较好。那你明天有时间吗？嗯，这是在约我啊？那是公事啊，还是私事儿？嗯，是,是,是私事儿。有时间。我还记得你说，你最喜欢的就是下雪天看烟花。嗯。 做我女朋友吧，张也带了，小喽！以后你就是我的人。